为铺设六根镜面相即，得三摩地施为第一啊。这是他说十念法也可以到这个程度哦啊。立根你则不虚论，如果你是立根，立根就是呢，你不需要用十念法就可以降伏烦恼，就算立根了啊。若无备于之顿根，就是像印光大师一样，妄念止不住的人，那我们知道是止不住，你就知道了要不要用了啊。若无备于之顿根，舍此十念记住之法，欲多设六根净念相继，大难大。意思就是说呢，我印光就是用这个十念法达到诸摄六根净念相继的。印光大师他是西方极乐世界大师之菩萨再来的，他说他是用这个方法达到诸摄六根净念相继的，那么我们也可以达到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说啊，只要你用这个十念法一定可以达到，盖屡试屡验，非率而易说。这个就是跟我们讲，我们可以达到，让我们非常非常的充满了信心。这就不是像以前一样了啊，要去极乐世界啊，好希望去，到后面好盼望去，到后面好失望去不了，到最后还是轮回吧，太可怜了。修一个呢，修一个绝望之法，那太可怜了。你看看印光大师这么慈悲，把我们都救起来，这个是事实啊，这个不是我乱讲的，这个是事实啊，等一下后面还有更好啊啊，后面又讲怕我们呢不能够接受啊，后面又劝我们呢，又须知此摄心念佛之法乃极浅极深，就是说这个方法极浅极深，浅在哪里呢？阿弥陀佛谁都会念，那深到哪里呢？尽虚空遍法界一切法门都是阿弥陀佛，深到这里啊！我在上一次跟大家有说到，阿弥陀佛是什么意思呢？四十八愿就是阿弥陀佛的意思，极乐世界就是阿弥陀佛发了四十八愿成就的，所以呢，四十八愿就是阿弥陀佛。你阿弥陀佛念好，你就能够得到四十八愿的那个好处。四十八愿就是在形容阿弥陀佛。那么四十八愿展开呢，整部无量寿经都是在讲四十八愿。那无量寿经再展开来呢，大方广佛华严经就是在解释无量寿经的，这是真的。因为呢，最后呢，普贤菩萨以十大愿王导归西方极乐世界，整部华严经要成佛要导归极乐世界，而极乐世界无量寿经是专讲极乐世界的，那不就是那个华严经的精华了吗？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华严经再展开来是什么呢？就是大藏经了。大藏经再展开来呢，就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所说的一切经教。因为呢，华严经是根本法门，大藏经的精华就是华严。我们现在倒过来讲啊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所说之法，它的精华就是大藏经，大藏经的精华就是大方广佛华严经，华严经的精华无量寿经，无量寿经的精华四十八愿，四十八愿在讲什么？阿弥陀佛念好，念好就行了，大家懂了吗？所以你说深，深就是这么深，你说浅，阿弥陀佛 OK 就 OK 了，你念好就行了，极浅
不用轮回啦。如果我阿弥陀佛念好，我现在还会睡不着觉吗？大家有没有看过小孩子睡觉？乖，睡觉就睡着了，这么厉害？为什么呢？他没有烦恼，他没有用脑过度嘛。那我们呢？用脑过度，我们为什么用脑过度呢？因为我们喜欢烦恼啊。我们就是这样，我们想不开嘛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没有把头念好嘛，很简单，就是这样啊。那为什么会生气气到心脏病然后就发作呢？为什么呢？还是没有修好嘛。我们如果把这个佛号念好，你就知道你很多病不会发生的，家庭会和睦的。为什么呢？你家庭要和睦，你没有定力不行的。你要在道场啊，永远达到六合境啊，你没有定力不行的。人家侮辱你，你受得了吗？可以了，当面侮辱可以了，但是不要在后面偷偷说，偷偷说，抱歉，我听到，我可以，我的某可以啊，我不敢用，你就受不了了。为什么呢？那后面偷偷说啊，有的时候不是真的，破坏人家的形象。所以在道场呢，最好怎么样？要多念佛啦。在道场，我跟诸位讲，如果你真的希望道场永远和平，真的要达到六合境，戒和同解，戒和同解，戒和同修，力和同均，口和无争，意和同悦，身和同。怎么来的？生和同住。如果说你真的想要达到这个，我跟诸位讲，第一个，长时间念佛。如果佛号没有达到把妄念止息的话，很难。再来，第二个，长时间静心，因为要觉悟的，要明理的。如果能够解行定动，这个道场会兴盛，这是真正的道场。古时候所有的道场有成就的人都是怎么修的？8个小时听经，8个小时休息，包括佛在世的时候。那我们现在的根性呢？要你8个小时听经，8个小时念佛，你会一边睡觉一边听经。你会一边睡觉一边念，当然是没办法的啦。那你可以怎么样呢？你可以4个小时念经，4个小时念佛啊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？那2个小时，你2个小时念佛都嫌太多了，嫌太多了。那实在说实在话，讲把话讲回来，2个小时念经，2个小时念佛。要扶助烦恼就难了。你8个小时听经，8个小时念佛的话，我跟诸位讲，5年后做真菩萨，这不是我说的，净空老法师说的。你有办法8个小时听经，8个小时念佛，你就准备5年后做真菩萨了。那如果你4个小时听经，4个小时念佛呢？应该是5年后，可能还是假菩萨。但是呢，可能有一点点像菩萨了，对吧？但是如果呢，你都不要听，你都不要念佛，那可能永远不会变成菩萨，变罗刹。变罗刹。所以我们就要知道，我们如果听经念佛少了，那相对是什么？烦恼多。如果你说啊，听经太多了。念佛太多了，就代表说我们的烦恼太多了。同样的意思呢，要搞清楚呢，这个要有智慧去想一想。如果我们希望我们这一生要成就，说实在话，要好好的去思量思量。像我为什么说，我看到这个十念法以后，
我决定要去打100个国旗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他好，他真的很好。所以呢，我跟诸位讲，我们修行啊，遇到了这么好的方法，要会用，要会用，一定要把它用起来。因为呢，你念法用不起来，还有什么方法能救我们？你看，印光大师他是西方极乐世界大势至菩萨在内，那阿弥陀佛发了48愿，那48愿的第18愿十念必生，所以呢，你看印光大师呢，他在第28页有说到，这个第4行，舍此十念记录之法，欲诸色六根净念相继，大难大难。然后又说，又须知此十念，此色心念佛之法，乃极浅极深，极小极大之不思议法。那极小极大，我就不再解释了啊。但当仰信佛言。切勿以己见不及，遂至疑惑，至多劫善根，由之终上。啊，我们先来看，但当仰信佛言，哪一尊佛说的？有没有资料可以考据？啊，我们中国世界讲经说法的佛是谁？本是释迦牟尼佛嘛，对不对？那释迦牟尼佛有没有讲到念佛十念法呢？有啊，你去翻开五经理论就看到了。那还有呢？还有我们最熟悉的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发了48愿，成就西方极乐世界。第18愿也是48愿最殊胜的一愿，这一愿呢？普度尽虚空遍法界，上至等觉菩萨，下至阿鼻地狱众生，全部成佛。第18愿是这样子的愿，它不是普通愿。为什么呢？十念必生。啊，愿文是自心信要，只要我们自心信要，自心信要就是一心一意想要去极乐世界。然后呢，我们呢就认真的念阿弥陀佛，在临命终的时候呢，十念必生。这十念呢是什么样的十念？就是这个十念法，你要能够把烦恼压住。因为念佛是因，成佛是果，你不可以说我今天念佛，我今天第一念是念佛，第二念是念嗔恚心，那念嗔恚心一下地狱是果嘞。所以这十念的相续，净念相续的十念，所以净念相继得三摩地是为第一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个阿弥陀佛发的这个十念必生，为什么我说呢？上至等觉菩萨，下至阿鼻地狱众生，全部得度呢？因为这个我们经过学习经教以后，我们知道。因为呢，这个48愿的第2愿不堕恶趣愿，第1愿是薄无恶道愿，第2是不堕恶趣愿。不堕恶趣愿当中呢，有一句经文叫做三二道中，来生我刹，我刹就是西方极乐世界。三恶道呢，就是畜生道、恶鬼道、地狱道。而三恶道当中没有说哪一个佛国度的三恶道，它是指什么呢？它是指净虚空遍法界所有的三恶道，这样就通了，那一句经文就通了。来生我刹，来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受我法化，就是阿弥陀佛的教化，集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全部都成佛。不复更堕恶趣，不再堕落，得是愿乃作佛，不得是愿不取菩萨。
也就是说呢，这个愿满了兑现我才成佛，这个愿没有兑现我不成佛，那阿弥陀佛他已经成佛了，到现在已经十劫了。也就是说呢，十方一切诸佛国土如果有三恶道而念佛往生的一定也很多，所以说十念法不是只有人在念的，十念法是尽虚空遍法界一切众生都能得度的。这样子你来看，你就知道这十念法的重要。为什么呢？十念必生。你看他讲，但当仰信佛也，要信佛啊，你要相信佛啊，这是佛说的，不要以己见不己。什么叫己见不己？没证果啊，证了果又没证法身大事啊，证了法身大事又没证真谛的大事，十地菩萨才全部都在念佛的，真正全部都在念佛的是十地菩萨的，初地到十地全部都是在修念佛法的人。这个你没有深入大方广佛法界你不知道啊。所以呢，你要真正相信的话，你要证实地啊。所以我们看到最后华严华藏世界就是一真法界，华藏世界最后呢，普贤菩萨以十大愿王导归极乐世界，全部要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你才知道原来整个华藏世界最后都是念佛求生净土的。那我们才知道，哦，原来这个净土法门这么不可思议。对，它不可思议，它是阿弥陀佛所发的普度尽虚空遍法界一切众生成佛之法。但是呢，它有一个最方便的地方，就是十念必生。而十念必生这个愿发了，发了要落实啊，要帮助众生啊，不然你十念必生都做不到啊，对不对？那谁帮了？谁帮了忙啊？我们看了一下，西方极乐世界大势至菩萨，念佛的专家嘛，念佛的专家是大势至菩萨的，大势至菩萨，他是念佛的专家，他一生就是提倡念佛的，法界的初祖大势至菩萨。而我们看到呢，印光大师他就是大势至菩萨带来的，你看他提倡十念法，然后呢他还提出这是佛说的，然后他还告诉我们呢，他自己试了再试，屡试屡验，非率尔一说。最后呢他还讲，愿与天下顿根者共之。什么叫做顿根者？就是你功夫还没有得力的众生啊，你还没有离苦得乐的众生啊，就不是只有我们人道而已了。也就是说呢，他就把这个十念法真的把它落实了，把它呢真正的研究出来，帮助众生可以离苦得乐。这是我这几天呢，我按照这个经文呢、啊，然后再看看我们这个净土中一些资料，发现呢这个理呢是通的，而且是如理如法，确实是这样。那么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的去想一想，认真来学习。那么时间到了，我们祝大家真的可以用这个十念法好好念佛啊，让自己这一生呢、啊、能够真正离苦得乐啊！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